判罪者第125章两个问题，响露菲菲播讲。人在特定的几个时期总是容易犯不易察觉的错误，比如紧张之下突然放松，比如疲惫过后的短暂小憩，又比如慌乱局势下的短暂平静等等。正是因为上述的原因，所以我才会让小张他们赶紧去检查门后面，说不准就会出现什么收获。虽说犯下两件案件的犯罪嫌疑人心狠手辣，可说到底，他还是没有办法摆脱人的身份。既然是人，那就不能如同精密的机器一样，毫无犯错的运转着，只要留下蛛丝马迹，对于那些我们来说就是巨大的收获。当然，我也想借此确定一件事情，那就是排除心底一直隐隐的担心的问题。在会议室的时候，杨副厅长的那番话看似是真无动机犯罪说的，可我心里又很清楚，他的真实目的是在敲打我们。他那样无非是为了让我们进行深思熟虑，通过反复的推敲，确定并案过程中的结论是否正确。他的根据并没有太多，相反只有区区两点，但这两点却是相当的致命。为什么对犯罪嫌疑人进行了性格特征的推导，却始终没有发现符合特征的可疑人员？为什么并案之后没有找到两起案件的直接关系，无论是受害者本身还是与犯罪嫌疑人之间的关系，都没有获取到丝毫。当时无论是我还是苏墨，都会对杨副厅长这番话进行强有力的反驳，而且那种反驳听起来是相当笃定的。我不知道苏墨内心做如何感想，可我清楚自己的内心感受，那多少有点强撑着的感觉。或者说在某种特定的时候，当我回想案情的时候，多少有些赞同杨副厅长的看法。现在我要证明这种看法是不正确的。假设两起案件的犯罪嫌疑人是同一个人或同一伙人，那么根据之前的作案手法推断，当他用钢锯开锁之后，是绝对不会留下任何疏漏的。反之，小张他们应该能在门后或者门上提取指纹，就算是退一步，门的后面没有提取到指纹，可如果这里真的是第一案发现场，也绝对会有些破绽可寻的。所以现在我是相当纠结，我希望门后发现不了任何线索，因为只有这样才能说明我们之前做的结论是正确的。可同时我又希望能够发现推动案情的东西，因为这意味着案件将逐渐的明朗化。这种左右两难的煎熬让我如同置身于冰火两重天，很快额头上就冒出了冷汗。徐队，没有发现任何指纹和遗留物，小张的话将我拉回到现实。从私心来说，这对于我的确是个好消息。虽然无法准确看到推动案情发展的线索，不过却证实了之前推断是正确的，让我不由长出了一口气。其实撇去私心，让我从两种可能做出的选择的话，我依旧会选择如此，因为至少这证明了我们侦查的方向没有搞错，继续摸排下去总会有水落石出的一天，相反则继续像无头苍蝇一样乱撞。看看地面有没有脚印或者是可疑的遗留物，门的后面没有指纹，说明破坏这把锁的人心理素质是相当过硬的，与之交锋会十分的棘手。徐队，跟外面的地面一样，这里都是水泥浇筑过的，所以想提取脚印也没有可能，其他的我们也能够进行仔细的勘检，并且没有发现任何遗留下的物体。知道了。说完我便率先朝着院子里走去，
同时叮嘱小张他们，你们三个跟在我后面，记住千万不要胡乱走动，明白？我这样做倒不是因为专横跋扈，而是这三个人确实没有什么经验的，他们很多东西都要手把手的去教，因此与其让他们添乱，倒不如我自己上手。其实我对于刑侦人员的现场勘查流程也没有熟乱到于心的地步，不过话说回来，没有吃过猪肉总是见过猪走吧。出了那么多次的现场之后，我照葫芦画瓢也能做出个八九不离十了。常规的勘检跟我们法医的工作实际上大同小异，都是从显著特性入手，就如同张涛他们面对巨人观直接锁定了尸豹一样。如果没有明确的可见性，比如滴落在地上的鲜血，又比如挣扎时留下的清晰痕迹，那就需要展开寸寸摸索的工作了。这通常是由检察科的同事来完成的。现在的天已经黑了，加上原来的房主人搬走了以后没有电力可供照明，导致所有的勘检工作全部需要强光手电来完成，这个难度可不是一般的大。每个干刑侦的都知道，不怕勘检难度大，就怕挖掘不出任何有价值的线索。这句话就是我们此时最真实的写照。忙了老半天之后，并没有发现任何可提供线索的可取之物。难道这里不是第一案发现场？小张嘀咕了一句，随后又指了指房门紧闭的屋子。房门同样上着锁，而且没有被破坏的痕迹，那也就是说没人进去过。他在说话的时候，我的目光也在移动着。事实正如他所说的一样，房门上面的锁好好的，根本就没有被动过的痕迹，而且门前的台阶上面尘土还原封不动地堆积在那里，别说是人的脚印了，就连狗爪子印也没有半个。综合上述所说的两点，完全可以得出无人进过屋子的结论。这样来说的话，难道大门的锁也不是犯罪嫌疑人给弄开的，而是某个调皮孩子干的？经过我的说教之后，小宋也开始思考问题了，只是这思路不免幼稚了一些，绝对不可能是孩子干的。我直接否定了他的话，如果是孩子做的，那么门锁几乎没有可能是锯开的，因为通常会做这种事情的孩子都还处于一个毛躁的年龄，这个时候孩子最缺乏的就是耐心，他们不会为了好玩顶着大日头去做这样的事。最有可能采取的方式是直接用锤子将锁给砸开。还有，现在我们并不能确定这里并非第一案发现场，在没有经过反复勘查之前，不要妄下这种结论，这本身就是对刑侦工作的不负责任。徐队，你说的这些我们都会记在心里，可事实这是里面没有找到什么可以指向犯罪嫌疑人的线索呀。年轻人总是不服气，小胡就是这类人。你怎么知道没有线索？勘察完成了吗？他的这种思想是万万要不得的，所以我只能敲打他一下。就算是屋子里面没人进去过，可院子我们也仅仅勘察了四分之一不到的面积，所以还是那句话，现在下结论为时尚早。徐队，我知道了。或许是听出了我话中夹带的火气，小头低头认了错。继续吧。适当的敲打能够敦促人的进步，可若是过火之后，就会对当事人的自尊心造成一定的伤害，起到截然相反的作用。于是我也趁机转移了话题。徐队，你看那是什么？就在我刚刚将注意力放到现场的时候，小张突然发出了诧异的声音。顺着他的手电光看去，我在院子的西南角看到一处发亮的东西，跟洒了水似的，那是什么东西？小胡和小宋也不明所以。什么都不是，就是水泥地。我又仔细看了看，确认没错之后才解释道，
水泥地之所以在手电的强光照射下发亮，是因为那里跟其他地方是不同的。徐队，怎么个不同？小张催问。其他地方脏，而那个地方是干净的。望着那块地沉吟了一下，我继续说着自己的结论。如果我没猜错的话，就是在这一两天，那里曾经被人清洗过。难道是犯罪嫌疑人？小宋惊呼了一声。不是没有可能，我点点头。具体是不是犯罪嫌疑人做的，我现在还不能确定。不过事出反常，却为妖，那块地方值得我们下下功夫。说话的时候，我们已经走到了发亮的那块水泥跟前。这块面积有3平方米左右，并且四周有着喷溅的痕迹，初步确定是水管冲洗地面造成的。水泥地的左侧靠着一间配房，房子的墙壁上固定着水管，水管的下面是个方形的水池，排水口朝向反的方向，一直延伸到5-6米开外的一处深坑之中。徐队，你说的完全正确，这块地面绝对是被清洗过的，因为这里的尘土明显要比其他地方少很多。就在我四处打量的时候，小张已经对那里做了勘察。确定吗？我必须确认一遍。100%确定，不信你可以用手套看看上面的灰尘。小张的两只手都戴着白手套，其中左手的那只已经被彻底染成了黑色，而右手则浅得多。这很好的对他的结论做出了支撑。我再给你们出道难题，能答上来有奖。早在会议室的时候，当杨副厅长说出戒掉我和苏沫的真正原因之后，那番话曾深深地触动我的内心，同时我也牢记在脑海之中。既然是试点改革，既然想要扶持一批年轻人到更加重要的岗位上，那么对于资历新浅的情景势必要多加培养才行，现在不就正是个合适的机会吗？许队，你说吧，这次我们绝对不会再让你失望。一听说我要出题，三个人顿时就来了兴致，摩拳擦掌的跃跃欲试。看到他们的积极性都被调动起来，我也就没有再卖关子，直接说，我的问题有两个。如果真是犯罪嫌疑人对地面做出的冲洗，那么他的目的是什么？还有，当时这里发生了什么？判罪者，第二部，第126章，关键之处，响路飞飞播讲。原本兴致勃勃的三个人，在我将问题抛出去之后，都是陷入到沉思当中，他们的眼神不约而同地落在了那块发亮的水泥地上，显然在思索着具体答案。我没有催促他们，一来是他们三个人本身就缺乏刑事刑侦的经验，理当多加磨练；二来每个人的思维都是不同的，思考问题的角度也是不同的，相对所用的时间也会不一样。小胡是派出所的片警，虽然他对于刑侦工作显得比较外行，但胜在从警时间长，所以第一个开了口。许队，第一个问题其实比较好回答。犯罪嫌疑人之所以对这块水泥地进行冲洗，最大的可能是要磨灭证据呗。而且我相信这块水泥并不是随机选择的，而是事先筹划好的吧。为什么这么说？我引导着他进一步思考。很简单，这块水泥距离水泥池比较近，确切的说距离下水道也比较近，非常容易进行清洗，这就是说犯罪嫌疑人做出选择的初衷吧。不错，我点点头。如果来到此地的真是犯罪嫌疑人，那么你所说的一切10有8-9是他当时所考虑的，因为这里是最容易抹灭证据的地方。下面说说第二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我暂时还没想明白。小胡又陷入到沉思。那我答第二个吧。小宋把话条接过去。
我觉得当时地上留个脚印儿。怎么讲？小宋刚刚走出警校不久，经验欠缺的短处在此时彰显无疑。因为这里靠近水池，犯罪嫌疑人很有可能踩到了水渍，鞋底湿了以后势必会留下脚印，所以他才会在这里进行清洗，目的就是为了抹掉痕迹。错，我直接否定了他的话。如果真如你所说的一样，那他的脚印永远都不可能彻底抹掉。要知道使用水管冲洗是具备喷溅性的，而且你之前的假设也不成立。要知道这座院子已经废弃了很久，没有人会使用水管的情况下，水池旁边怎么会有水渍呢？那如果水管漏水呢？如果他光脚进行冲洗呢？小宋不服气地反驳着。他将自己的鞋脱下来，冲洗完之后再把鞋穿上，这样不就能造成我们看到的现场了吗？不，我摇摇头。你所说的这些，其他犯罪嫌疑人可能会采用，但是犯下这两起凶杀案的凶手绝对不会这么做的。为什么呀？小宋不解。因为他的犯罪思维逻辑，你觉得能将巨人关做到几乎毫无破绽的人，能利用生物电操纵尸体开车的人，会犯这种低级错误吗？那万一呢？小宋继续辩解着。没有万一，我尽量让自己的口吻严厉一些，只有这样才能给这个初出茅庐的臭小子一点警醒。通过前两起案件，我们能够窥视到犯罪嫌疑人不仅狡猾而且狠辣，犯罪嫌疑人的逻辑，他的逻辑思维也是很缜密的，他不可能不清楚脱掉鞋子的后果，一是这样耗时，第二是不利于逃跑，所以我在说你的假设是不成立的。那当时到底发生了什么呀？小宋有点迷糊了。是杀人吗？就在这个时候，一直沉默的小胡说话了。较之刚入职的小宋来说，小胡要资历更深一些，毕竟他参加工作已有大半年，而且他本身就是从事刑警，所以看问题要更接近本质。说说你的理由。我不得不承认，他所说的这两个耸人听闻的字眼儿，的确最接近我做的现场还原。不过我必须听听他如此结论的推断的过程。我的理由很简单，无论犯罪嫌疑人之前有着怎么样的准备，如果他仅仅是一个人的话，都是没有办法同时将龙立新和朵朵控制的，就是需要尽快的做出一个取舍，所以我相信龙立新就是死在这里的，因此地面上被冲洗只有一个原因，就是冲掉地上的血迹。小胡说话时很自信。你是唯一接近真相的人，我给予了他真诚的赞赏。接近？不过小胡很快就听出了我话中的另一层意思。许队，你的意思是说我对于现场的还原还是不太正确，事实跟我说的结论有出处，对吗？是的。深深地看了他一眼，我才说道，你的结论对了一部分，犯罪嫌疑人之所以冲洗地面，就是为了抹出地上的血迹，但同时你也推断错了一点，他并没有在这里杀人，而是刺伤了朵朵。刺伤了朵朵？小胡皱了皱眉头，接着说，有什么根据吗？当然，我早就知道他会这么问，不加思索地说道，你们想不想听听我做的推断？想啊。他们同时点头。我的现场推断如下，案发当日龙立新带着朵朵前往光明小学，因为快要迟到了，所以他们选择了这条路，殊不知就在他们踏上这条路的时候，筹谋良久的犯罪嫌疑人已经藏匿在这里了。透过这一点，
我们能够解开另外一个困惑点。朵的上学之所以迟到，很有可能就是犯罪嫌疑人通过我们尚未查明的手段弄出来的，不然他不会恰在出现在这里。我们的心里是不是没有想过犯罪嫌疑人一直躲在这里守株待兔？可这样不符合他的作案手法呀，而且长时间蹲守也容易暴露。当龙立新带着朵朵来到这里的时候，犯罪嫌疑人便将两人劫持到院子里。但正如我们之前所说的一样，无论他多么凶残狠辣，一个人同时面对两个人都是比较吃力的。哪怕朵朵是个孩子，他没有反抗能力不假，可如果龙立新能够坚持跟犯罪嫌疑人搏斗片刻，就足以给朵朵创造呼救的机会。要知道这里可是居民区，朵朵如果发出嘶声力竭的哭喊，就势必会惊动附近的人。如此一来，犯罪嫌疑人除了逃跑根本就做不出另外的选择。但是很显然，犯罪嫌疑人找到了控制两个人的办法，那就是舍弃大人挟持孩子。当孩子被挟持的时候，龙立新一定会在最初选择反抗，不过这种反抗并不会起到效果，相反会让犯罪嫌疑人做出更为残忍的事情来，那就是在朵朵身上狠狠刺上一刀，而让龙立新投鼠忌器，乖乖就范。由此可以做出推断，被冲洗过的鲜血并不是龙立新的，而是朵朵的。当我将心中推断的一切说出来之后，眼前的三人纷纷倒吸了一口冷气，面庞之上除了震惊之外，再有的便是对于犯罪嫌疑人的憎恨以及对朵朵的同情。过了一会儿，小胡拍拍胸口长吐了一口气，随后拍拍另两个人的肩膀说，你们不要太大的压力和负担呢，许队已经说过了，这只是一种假设。目前我们掌握的情况来看呢，门锁究竟是不是犯罪嫌疑人打开的还有待调查取证，因此朵朵被刺伤的事情也是不成立的，他一定会没事的。嗯，小张和小宋同时点头。之前我们的确无法确定门锁是不是犯罪嫌疑人破坏的，毕竟我们没有掌握任何直接的线索，可根据现场的情况来看，十有之九是他干的，我必须让他们面对这个事实。那许队，你就找到什么线索了吗？小胡惊了一下。你们看地上是什么？地上的东西也是我刚刚发现的，起初并没有引起我的注意，但是当这里假设成为犯罪现场之后，那些东西就变得愈发重要起来，而且有可能会成为支撑我做以上结论的依据。这是蚊子的尸体啊！三个人用手电筒照了照，那不是蚊子，是跳蚤，我纠正了他们。跳蚤？小张狐疑了一下。哎，许队，哎，据我所知，这东西是寄生在动物身上的，为什么会出现这里啊？而且都死了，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这里的并非假设的案发现场，而是真实的。我组织了一下语言说，你说的没有错，跳蚤一般都是寄生在动物身上的，可你们清楚寄生的原因吗？吸血？小宋不确定地答道。正确，我点点头，跳蚤和蚊子一样，都是靠吸食动物或者人体的血液存活的，可不同于蚊子的是，流失到体外的鲜血对于跳蚤也是具有很大的吸引力的，这里有很多跳蚤的尸体，足以说明之前曾经存在过血迹，并且他们的死亡情形来看，存留在这里的血迹并不很充足，完全契合了之前我们做出的冲洗推测，所以我说这里已经不再是我们假设的案发现场了，而且真实存在，
犯罪嫌疑人就是在这里面将龙立新和朵朵控制起来的。说完，我下达了进入专案组以来的第一道命令。小张，通知其他的走访排查组，让他们尽快赶到这里来，就说我们发现了龙立新案的第一现场。犯罪者第二部第127章第一现场，响路飞飞播讲。在等待苏墨和李健他们来的时候，我没有再让小宋他们对案发现场再进行任何的勘检工作。一来是他们的经验有限，弄不好会帮了倒忙；二来是我需要尽可能的保全案发现场的完整性，让其他人也做一个细致的勘察。尤其是李健，他本身就是刑侦痕迹学出身，如此的行刑之下，相较于法医的我来说更具有发言权。徐队，有件事儿我还是没弄明白，你刚才说跳蚤是寄生在人或动物身上的，可这里并不具备这样的条件呢，为什么还会有跳蚤存在呢？小宋这一点很好，不懂就直接问。这个问题也并不难回答，我看了他一眼，指了指四周的墙角。明面上看，这个并没有动物，可如果你将房子夷为平地，就应该发现很多老鼠。那我怎么把这个茬给忘了呢？小宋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哎，许队，我有个问题。小张也按耐不住了。什么尽管问，只要我能回答的就肯定回答。在刑侦办案的过程中，在现场教学或者答疑解惑一直都是不成文的规定，所以我对此不会藏有任何私心。小张问道，跳蚤尸体的存在的确会成为将这里定性为第一现场的重要依据之一，可仅凭借这一点是不是太单薄了一些呀？还有没有其他的依据？当然有了，我毫不犹豫地说道。我之所以没有将另外一点说出来，是因为跟你们日后的工作并没有太多的交集，毕竟那是属于我们法医学范畴之内的。那是什么呢？血迹。血迹？小张皱了皱眉头。许队，能不能说详细点，我想听听。好。点头之后，我将手电照向了那一小片跳蚤尸体。跳蚤之所以死亡，一个原因是因为它们寿命很短，另一个原因就是它们不愿意舍弃这里的血腥味儿。可现场毕竟是经过自来水冲刷的，因此残留的血迹不足以支撑它们的食物问题。两点叠加之下，就造成了我们看到的现场。当然，我要说的并非是这些跳蚤的尸体，而是尸体呈现出的不规则痕迹。哎，那这些痕迹代表着什么呢？小胡紧追着不放。代表着血迹的喷溅面积和位置。我蹲了下来，指着其中一片说，这里虽然被水冲刷过，可我们干刑侦的都应该清楚，水是没有办法彻底将滴落在地上的血液冲刷干净的，势必会留下很浅的一些痕迹和气味，所以基本上能够确定存在跳蚤尸体的地方就是最初鲜血喷溅的位置。这就是我要着重说的，成年人和孩子本身的血量是不同的，并且身高也不一样，所以当人体被刺伤之后有鲜血滴落下来的时候呢，造成了喷溅面积也不相同。就我们眼前的痕迹来说，如果当时犯罪嫌疑人刺伤的是龙立新，那么出血明显要更大，而由于他身高的原因，滴落在地上溅出来的面积也会更大，绝对不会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样。正是基于这个原因，所以我才断定被刺伤的是朵朵，这些东西你们了解一下就行，没有必要太过于放在心上，毕竟这些都是我们法医的工作。
许队，你太神了，根据血液都能判断出来这么多东西。小张由衷地赞叹了一句。是啊，说的我都想学法医了。小福也附和着。哎，许队，要不您收我做徒弟吧。小宋更过分，直接拜师。收你做徒弟？就在我哭笑不得的时候，门口传来了一道冷冷的声音。我不用看就知道是苏墨，只有他才如此不解风情。如果你每天24小时蹲在解剖室不出来，我可以替疯子答应你哦。24小时？一听说这个，小宋顿时蔫了。是啊，往少了说也得20个小时以上。苏墨瞪了我一眼，继续说道，我记得前年案发的频繁的时候，你们眼前这位徐法医可是在解剖室里住了3个多月呢。当他从解剖室出来的时候，就像从福尔马林液体捞出来一样。你如果没有做好这个心理准备，以后就不要提转行做法医的话了。苏队，我不说了，还是做现在的工作比较好吧。小顿顿时打了退堂鼓。哎，房子，接到通知以后我们立马就过来了。确定这里就是第一案发现场吗？李健显然更关心案情，走到我跟前，二话没说就来了个开门见山。健哥，情况是这样的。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都是我在说，包括李健和苏墨还有后续赶来的人都是屏气凝神地听着。随着我将现场做出还原，他们的神色也愈发振奋了起来。建哥，痕迹学方面你是专家，所以还需要你将现场勘察一遍吧。说着，我将之前提取到的金属粉末取了出来，直接塞到他的手里。许芳，在你刚刚对现场做出还原的时候，我一直在观察你所提出的每一个疑点和细节。我只能说，你将学以致用这4个字做到了很好的诠释。因为以刑侦痕迹学的角度去看，你所说的一切都是正确的。辅以我手中的金属粉末，以及你法医范畴内的血迹喷溅鉴定，我完全可以得出确凿的结论，这里就是第一案发现场。李健说着，朝我竖了竖大拇指，看来苏老他们说的没有错啊，以你的天赋和嗅觉来说，最合适做于冲锋于一线的刑警了，而不是蹲在解剖室里做法医。建哥，这个时候就别拿我开玩笑了，你还是安排一下后续的工作吧。我们是借调来的不假，可更多的时候还是起到辅助作用，案情主导工作还需要本地警方来做。赶过来的路上，我已经将情况上报给杨副厅长和马局了，他们的指示即刻开展细致的勘查工作，不要放过案发现场的一草一木，务必挖掘出将案情做出巨大推进的线索。是。除却我和苏墨之外，李健就是这里职务最高的人了，所以当他的话说完之后，县长的同志们便在曹刚的带领之下去执行最为细致的勘察任务了。建哥，距离我们离开交管局已经有4-5个小时了，那边情况怎么样？车辆的排查工作有没有进展？虽然经过不懈努力，我们已经确定这里就是案发第一现场，可这也仅仅是第一步罢了。想抓住犯罪嫌疑人，就要掌握更多精确的线索。他将龙立新和朵朵带走，必然是要通过交通工具的。如此一来，车辆的排查工作就成了重中之重。这也是我想告诉你的，技术科的人员对3天内的监控进行了快速切分处理，可是没有在周围的主干道上发现任何可疑的车辆啊。龙立新和朵朵就像凭空消失了一样。李健皱了皱眉头，凭空消失是不可能的吧，完全是因为我们还没有找到正确的方向。在世间的事情，只要发生过就会留下曾经存在的痕迹，我们要做的就是将其找出来。
要不咱们去排水沟那边看看？苏墨提议道。走。在这个房子四周有着大批警力在做现场勘检工作，不过由于晚上，加之距离案发又过去好几天时间，工作开展起来难度相当之大，短时间之内是没有办法完成的。所以与其这样干等着，我们倒不如去河边那里看看，就算找不到蛛丝马迹，至少也能除掉隐藏的一块心病。如果不是迫不得已，我绝对不会选择来到这里。虽说之前安红的话已经让我有了心理准备，可真正面对这条脏乱差的排水沟时，我还是差点吐了出来。手电光照在深沟里，根本就看不到河水，河面上漂浮的都是各种各样的垃圾，成群的苍蝇和蚊子在那里盘旋着，熏天的臭气让人闻之作呕。这种地方已经失去了勘察的价值，就算是犯罪嫌疑人冲这里走过，细微的线索也已经被后续倾倒的垃圾所淹没了。我们还是回去吧。李健捂着鼻子抱怨着。我没想到情况这么糟。苏墨望着我们报以歉意。你不也是为了案子吗？我安慰了他一句。排水沟距离废弃的房屋有一两百米的距离，因为这里很少有人经过的原因，所以行走起来十分困难，加上我们对沿途另外几座房子进行了简单的勘察，所以连去带回消耗了半个多小时的时间。当我们再度返回案发第一现场的时候，曹刚他们已经结束了肩负的现场勘察工作。李队，我们对房屋的四周进行了逐寸的检查，并没有发现任何可提供提取的东西啊。也就是说还没有找到任何线索吗？李健皱着眉头。是啊。曹刚点头。方子、小莫，你们怎么看？李健求助我们。没有任何线索和痕迹，只能说明我们之前做的性格特征推导是正确的，犯罪嫌疑人心思相当缜密，并且很有可能他就是顺着排水沟走过来的，因为那里是最容易埋葬不慎留下痕迹的地方。苏墨所说的这些话在理，不过有一点被他忽略了，那就是犯罪嫌疑人是怎么神不知鬼不觉的将龙立新和朵朵弄到河对岸的呢？判罪者第二部第128章现场还原，响路飞飞播讲。你别看我，我要是知道的话还用到在这里唉声叹气吗？当我将这个问题抛出去之后，李健苦笑着摇了摇头，刚才那股子振奋劲儿已经荡然无存了。我暂时还是想不通。苏墨摇摇头。这里作为案发第一现场，没有留下任何有价值的东西，那么我相信犯罪嫌疑人要将龙立新和朵朵送到河对面去，也绝对不会露出丝毫的破绽。根据以往的刑事犯罪案例来说呢，案发现场往往会挖掘出更多的东西，相反转移过程中反倒少了许多，所以重点还是应该放在这座房子的四周吧。那可事实上我们进行了最为细致的勘检，别说清晰的线索，就连毛发都没有发现一根。犯罪嫌疑人究竟怎么做到的？曹刚不解地问。哎，方子，你怎么不说话呀？见我一直保持着沉默，李健催问了我。我觉得没有人能做到毫无破绽的犯罪，一定是我们忽略了那什么地方。说出这番话的时候，我的目光也在四周打量着，最终落在了那扇大门上。方子，发现了什么？李健显然注意到了我情绪不对。别打扰他，我们过去看看。苏墨提醒了他一句。现在的我
在极力摒弃掉所有充满困扰的因素，我必须集中精力将刚才脑海中闪过的灵光给抓住，因为我有一种感觉，抓住了它，就离真相也不远了。方子，你究竟在干什么？这个门上有什么花吗？李健看着是个挺稳重的人，可一旦涉及到案子，他暴躁的一面就会暴露无遗，死命催促着我。他的话解开了我心中最后一丝困惑，所以在转身的同时，我也露出了轻松的笑容。建哥，大门上没有花，但是却隐藏着关键的线索。是什么呀？快说！不光李健呼吸急促起来，苏沫和曹刚，甚至旁边那些低声议论的同事们，此时都朝着我望了过来。要找到这条线索，还需要建哥配合一下我。我故意卖了个官司，怎么配合？假设你现在就是犯罪嫌疑人，手中的对讲机就是那把钢锯。你现在要做的就是破坏掉门锁，同时还要注意到过路的人。我将心中打算说了出来。我现在要做的就是真正的将案发现场进行还原，这也是刑事侦查过程中经常采用的手段。往往通过这种方法就能查到之前所忽略的细节，从而将案情推进去。开始吧。当我话音落下之后，李健已经假装的去锯开那把锁子了。看到他做的有模有样，我还真不忍去打扰他，不过这也仅仅是内心中闪过的一个戏谑的念头罢了。当感受到他彻底融入了角色之后，我拿起苏沫手里的对讲机喊了声曹刚，随后他便跟另外一名同事有说有笑的从排水沟那里走了过来。就在声音刚传过来的刹那，李健手中的动作突然停了下来，随后他紧张地打量起四周的环境，显然是在寻找藏身的地方，避免被曹刚他们发现。可这座房子的院墙很高，想要不借助灯塔之物爬上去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因此他只能继续搜寻着，并且最终锁定了街道正中的一处下水道入口。停！就在李健想要将下水道打开跳下去的时候，我及时制止了他。建哥，情景模拟到此结束，我想刚才的现场还原已经为我们打开了突破口。方子，你说犯罪嫌疑人曾经躲过这下水井里面？李健皱起了眉。刚才犯罪模拟嫌疑人的是你，我想躲到哪里更加安全，您可比我更有发言权吧？这里的确是最好藏身的地方啊。指了指下水道，李健继续说道，我扮演的是犯罪嫌疑人，刚才听到曹刚他们说话声音之后，我的本能反应就是赶紧躲起来，可是院墙太高无法攀爬，其他的地方又不好躲藏，搜寻半天也只有那个地方，也就是那个下水道可以暂时作为庇护所了，而且进出很方便。方子，你不会真的认为犯罪嫌疑人会躲到这里吧？苏沫似乎还是不愿意相信这一般事实。我没有说他躲进这里面，我真正的意思是说，犯罪嫌疑人是通过下水道将龙立新和朵朵给转移走的。这个念头在我内心盘桓了一段时间了，是时候下此结论了。什么？当我的话音落制之后，所有人都发出了惊呼。你们没必要这么大惊小怪的吧？下水道是一座城市的排水、供电、供气这种复合性结构，里面完全可以供人通行的。而且我们对房屋四周进行了最为细致的勘察工作，没有丝毫收获。还有你们别忘了，排水沟这里面人迹罕至不假，可一旦是过了那座小桥，对面就是人声鼎沸的农贸市场了，那种地方想要转移两个人
可不是什么一件容易的事情。当然，也可以不选择那条路，而是顺着胜利北街，前往北斗路，可那里到处都是监控摄像头。我想犯罪嫌疑人也不会这么傻吧？有道理呀。苏墨点了点头。不管疯子这方推测有没有道理，既然下水到这里没有做过勘检，那么咱们就不能放过。小高，跟我下去一趟。李健说完之后就打开井盖下去。等等，我跟你下去。不是我放心不下曹刚，而是我迫切的想要弄清楚之前推测是不是正确的。谁？就在我们想要进入下水道的时候，从排水沟里突然传来了曹刚的声音，这不由得让我们精神一凛，只能暂时放弃进入下水道，纷纷朝着那里赶了过去。曹刚，发生什么了？李健问。李队，刚刚我好像看了一个人。在哪里？排水沟的河床中。曹刚指了指。走，过去看看。当我们赶到河床边的时候，看到的依旧是堆积如山的垃圾堆，除了水面荡漾着一些不易察觉的涟漪之外，并没有发现任何异常的情况。你是不是看错了？苏墨问。也可能是眼花了吧。曹刚有些不好意思。回去吧。李健苦笑了一声，随后唠叨了一句。案子破了以后，给你们放几天假，一个个都出现幻觉了。呼啦啦的人群再度涌现案发现场的时候，我选择了走在最后。我不知道是不是自己也产生了错觉，总之我觉得那些荡起的涟漪不像是看起来那么简单。可话又说了回来，如果真的有人失足掉了水中，一定会挣扎着求救的。看起来精神太过紧张了，没准曹刚他们真的出现幻觉了呢。嘀咕了一句之后，我匆匆地赶回了下水井那里，朝着李健点点头之后，他便带着手电率先下去了。我示意苏墨不要担心，随后是跟了下去。排水井是每座城市必不可少的设施，这里面不光是有着错综复杂的排水管道，甚至还铺设着很多光缆，所以即便下水井看起来很宽敞，可是真到里面之后还是显得有些拥挤。就比如此时李健正在发出咒骂声，这他娘的都是什么东西，施工的时候就不能做个工整的规划吗？我这衬衣可是女朋友刚给买的。如果换作往常，我这个时候一定会调侃他几句，但现在他的这句话转念让我起了一个念头，既然我们单独下来都会不小心被刮伤，那犯罪嫌疑人在转移龙立心和朵朵的时候想必也不会太过于轻松吧。方子，你真他娘的是个人才呀。当我将这个想法说出来之后，顺着梯子爬下来了李健粗鲁地赞扬了我一句，只不过听起来多少有些别扭。下水道最窄的地方就是上下这段距离，所以如果犯罪嫌疑人会留下什么东西，也一定就在我们两个此时攀附的梯子上面，应该着重检查这里才是。疯子，有发现？就在我打着手电仔细梳理每一根管道和线缆的时候，脚下传来了李健激动的声音，随后我看到他举起右手，两根手指之间夹着一抹浅黄。健哥，那是什么呀？即便有手电筒，可是在晚上视线还会受到一些阻碍。布料。李健示意我先爬出去。这块布料挂在固定管道的铁丝上面，初步判断应该是撕下来不久的，因为上面撕裂的茬看起来很新。在他说出这些的时候，我已经爬到了地面上，随后从他的手里将那块布料给接了过来，同时示意苏墨过来一起观看，毕竟这很有可能是犯罪嫌疑人留下来的。之所以说是犯罪嫌疑人的而不是龙立新和朵朵的，是因为犯罪嫌疑人要转移他们两个，一定会采取一些伪装，
比如将他们装进麻袋之类的举动。或许是在下水道墙壁映衬的缘故，当时看着布料是浅黄色的，可这时候看上去就会是浅灰色的。而且我总是觉得这颜色很眼熟，可就是想不起来了。跟我有着同样困惑的是苏墨，他蹙起眉头嘀咕着：“哎，我怎么觉得这个布料从哪儿见过呢？”“从哪儿啊？”李健紧紧追问着。这我想不起来了呀，但我可以肯定就是在最近这段时间，有可能是局里的人穿过类似这颜色的衣服吧，哎，也有可能是走访排查时候，哎呀，总之不确定。苏墨不确定地说道。他不确定，可是他的这番话却勾起了我的回忆。当我细细搜索记忆之后，猛然想起了曾经一个人穿过这个布料的衣服，顿时让我头皮发麻起来。判罪者第二部第129章，案情明朗，响路飞飞播讲。疯子，你怎么了？苏墨是第一个注意到我表情变化的人，在问话的同时还抬起手在我眼前晃了晃，或许他以为我又陷入到纠结当中了。疯子，你没事吧？没有听到我的回答，李健也凑了过来。我知道了，我知道了。我此时完全顾不上回答他们，反复观看着手中的破碎的布料，懊悔的情绪也是一波一波的从内心之中涌现出来。为何这么明显的犯罪嫌疑人会被我给忽略了呢？疯子，你知道什么了？你倒是说呀。苏墨已经有一些按耐不住了，不然他不会在我的胳膊上狠狠地掐了一把，这通常都是他发脾气的时候表现。我知道谁是犯罪嫌疑人了。这一掐不光让我回了神，同时也让我的情绪平静了下来。越是到了紧要关头，越是不能出现任何慌乱才行。我是平静下来了，可身边的这些人纷纷都不淡定了，每个人的目光都殷切地望着我，尤其是李健和苏墨，他们呼吸时都有些急促起来，恨不得劈开我的脑袋看看。健哥，你马上联系江局，让他们看看外出走访排查的人谁距离车祸案发的平安大街比较近，让他们迅速赶往那个废品收购站的家里边，把他严密监视起来。疯子，你是说那个废品收购站的收废品的人是犯罪嫌疑人？听到我的话之后，李健顿时露出了惊色。我想起来了，那天去走访的时候，陆军身上穿的就是这个颜色的裤子，可他真是犯罪嫌疑人吗？苏墨说出了关键点，可似乎对我的结论还有几分质疑。稍后我会将得出此结论的依据告诉你们，当务之急要做的就是先将情况做出上报，无论如何都要将陆军给我控制起来。这个节骨眼儿，显然不能将时间浪费在口舌之上。我这就去给杨副厅长和马局汇报。疯子，你还需要分派什么任务尽管说吧。李健指了指以曹刚为首的那帮同事之后，便急匆匆地去了那边。曹刚，稍后我们会赶往城中村的改造区，所以你需要带人暂时留在这里。徐队，任务是什么？你的任务是带队排查那条水沟的两岸，着重注意岸边有没有湿漉漉的脚印，一旦发现的话立刻做出提取，第一时间送检验科，并且及时通知我们。疯子，为什么要这么做呢？苏墨表示很不解。我知道苏墨的性格，如果现在不告诉他原因，那么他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于是只能解释说，刚才曹刚说过，好像在污水沟里发现一个人，虽然我们进行了简单的搜查，
并且一致认定曹刚出现了幻觉。可我总觉得哪有点不对劲儿，本着谨慎的原则，还是着重勘察一下比较妥当。哎，许队，你也觉得刚才有人？曹刚愣了一下。是的，我知道这个时候必须要给他鼓励，而且刑侦工作也就是如此，只要发现了疑点，就应该立即着手侦查，绝对不能放任这种模糊不管。我说的就是嘛，我这两个眼睛都是 1.5 的，怎么可能出现错觉呢？曹刚叨叨完之后，直接大手一挥，你们跟我走，务必要将那个人给我找出来。我们也走，现在就去陆军家里边，是时候从他身上挖些东西出来了。说完之后，我很自然地拉起了舒墨的手，他微微地抖了一下，最终还是选择了顺从。这个时候，李健已经打完电话，告诉我们杨副厅长已经派人过去的同时，又盘问起我为什么将陆军锁定为犯罪嫌疑人，依据又是什么。车里除了苏墨和李健之外，再有就是小高了，因此我也没有继续隐瞒，直接说道，不知道你们还记不记得，当时我们去陆军家里的时候，他是左腿有些不对劲儿的。记得。苏墨点头，当时你还问他为什么，他的回答是前两天被钢筋给扎了小腿，而且还将裤腿卷起来过，那里的确有明显的伤口，这有什么不对吗？当然不对了。我回忆了一下，你们不妨站在他的角度去考量这个问题，如果是我问到不正常的左腿时，你们最自然的反应会是什么？当然告诉你原因了。李健下意识地回答。不错。我点头又问，那么你们会不会将裤腿卷起来呢？应该不会吧。苏墨沉思后做出了解释，如果对方不强调检查伤口的话，我是绝对不会主动将伤口施于人前的，这又不是什么光彩的事情，而且在卷腿的时候也很有可能会触及到伤口，疼不疼另说，万一诱发了伤口崩裂或者发炎，岂不是得不偿失了？这就是了。我看了苏墨和李健一眼，继续阐述着我的推断。如同小墨说的一样，正常人是不会这么做的，因此陆军主动卷起裤腿只有一个原因，那就是掩饰我们推导出的犯罪嫌疑人的特征。我现在甚至可以做出另外一个大胆的推测，他小腿上的贯穿伤极有可能是自己弄出来的，目的就是为了掩盖他左腿疾患的事实。自残？李健倒吸了一口冷气，如果真是这样的话，那他可够狠心的，毕竟不是谁都可以对自己下手的。如果不狠心，怎么会犯下这样的罪行呢？我冷笑一声，拿出了那块布料。当时你们可能没有注意到，在陆军将裤腿卷起来的时候，我曾经看到一处破损的地方，这跟我手中的这块布料大小相换无几，当时我以为是钢筋洞穿小腿造成的，现在看起来完全是犯罪时留下的破绽。如果真是这样，那他的嫌疑还真是不小啊。李健说完，忧心重重地呢喃了一句，但愿他以为我们被欺骗了，现在还老老实实地待在家里啊。小康，开快点。李健的话让我的心也悬了几分，而且现在我迫切地想要见到陆军，通过他的嘴来证实我的推断，这一切是不是正确的。不不不，我觉得现在还不能贸然去见陆军。我不知道苏墨是不是感到了我的情绪变化，总之他这句话恰好反驳了我内心中的所想。为什么？这让我十分不理解。因为还有一个问题没有搞清楚。苏墨带着几分告诫的口吻。我知道你想说什么，跟苏墨一起共事这么久，
我很清楚他的行事风格以及在刑事侦查当中的思路，于是就直接说，你是不是想说在三天前的早晨，龙立新和朵朵是如何被陆军给控制住的？不错啊，苏沫承认道，之前你对案发现场做过还原，那么并且说过犯罪嫌疑人是通过刺伤朵朵逼迫龙立新就范的，对此我没有什么异议，一来是相信你的能力，二来呢是通过细致的勘察的确在地上发现了残留的血迹痕迹，可那毕竟是案发之后的过程，最初的时候他又是用什么方式同时将龙立新和朵朵带到那座院子里的呢？还有他又是怎么知道龙立新和朵朵会在那天清晨走排水沟来你呢？这些问题如果我们搞不清楚，怕是会给陆军带来很大的可乘之机啊。你的问题听起来复杂，可如果套入一个前提之下，都将会迎刃而解了。显然苏沫那会儿没有仔细听我还原现场时做的阐述，不然就不会问这样的问题了。当然即便我那个时候提到了关于这些问题的答案，那么也仅仅是轻描淡写而过的，并没有做出深入细致的讲解，这也从李健侧耳倾听的姿势能够窥见出来。徐队，前提是什么你倒是说呀，我还等着答案呢。连开车的曹刚都有些忍不住了。前提就是陆军和龙立勋是认识的。我讨厌沉默，不过这次的沉默原因是我这句话造成的，所以并没有引起我的不适之感，相反多少还有点享受，这证明我的思维比李健和苏沫快了一步。小高，线路不变，加快速度吧。苏沫最终选择了相信我。疯子，刚才打电话的时候我跟马局提了一个建议，将命令下达给交管局，让他们以胜利北极为中心向外扩展，查看沿主干道的所有监控录像，如果陆军真跟你推断的一样，从下水道中将龙立新和朵朵转移出去的，那么他总会有爬出来的那一刻吧，保不齐就会被监控录像拍到。嗯，这一点倒是让我给忽略了。方子，还有一个问题我需要你帮我解答。李健对于案子的痴迷程度我可是领教过的，他要是不问我那才真是怪事呢。于是我只能示意他戳出来。你凭什么认定龙立新和陆军是认识的呢？这个很简单，我知道苏沫也在等待这个答案，于是理了理思路说道，其实小沫刚才问的问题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就是你这个问题的答案。我的解释如下，陆军和龙立新是认识的，甚至是十分熟悉的，因为某种原因造成了陆军和龙立新的仇恨，并且起了杀心，然而龙立新对此是浑然不觉的。陆军表面上跟龙立新依旧保持良好的关系，但是私底下却筹划着谋杀的计划，并且在实施的前一天以熟人的身份进入到龙立新的家里，趁其不备对其手机和钟表动了手脚。他这样做的目的就是为了延误时间，从而逼龙立新带朵朵走那个荒僻的小路，随后实施犯罪计划。在案发的当天早晨，陆军很早就躲在了那个废弃的人家里，当龙立新和朵朵到的时候将他们骗到那个院子里，然后就发生了一系列后面的事情。判罪者第二部第130章，疑点猜想，响路飞飞不讲。刑事侦查本身就是一个破解谜题的过程，有些细节看似跟案情没有什么太过直接的关系，可当诸多这样的细节汇聚到一起的时候，就会串联成一条完整的证据链。
其实早在去陆军家寻找遥控器模组的时候，我就曾对他产生过几分好奇和疑问，只不过苦于没有直接证据，加上他能够自圆其说，我便打消了那些念头。可现在的情况不同，我在下水道发现的那几块碎布料，不仅颜色跟他的裤子看起来一样，大小也是跟上面的破洞几乎相差无几，这已经很能说明问题了。结合我走访时曾经萌生过的种种疑问，足以让我将其确定为嫌疑人。毕竟巧合这种事情发生一两次能说得通，可若是三次四次还是如此，就能够彻底排除掉偶然性了。当我在脑海中整合这些线索和疑问的时候，李健一直在打着电话，他是打给谁的无需描述，时刻想了解案情动向的他也只有杨副厅长和马向阳了。疯子，杨副厅长想跟你说话。就在这个时候，李健将电话递给了我。杨副厅长，我是许峰。杨副厅长的声音里透着些疲惫，昼夜不歇的奋战，像我们这般年纪的都受不了，更别况临近退休的花甲老人了。不过这种疲惫远远掩盖不住他话音中夹杂的振奋。许芳，我和向阳已经了解了所有情况，这次你做得非常出色，没有辜负我们的信任和期望啊。杨副厅长，这份功劳我可不敢独吞，都是同事们共同努力的结果。您让我接听电话，一定有什么新的指示吧。被两起案件折磨了这么久，相较于功劳大小，我更希望尽快抓到犯罪嫌疑人，解开内心之中所有的困惑。我没有什么指示，只有两个叮嘱。杨副厅长顿了一下，继续说道，将你和小莫借调过来的原因之前我已经阐述过了。就目前来看，一切都在朝着我们希望的方向发展着。如果能够顺利结案，那也就意味着试点改革成功。因此你们务必给我站好最后一班岗，就差这一哆嗦了，千万不要横出枝节呀。是，保证完成任务。我很清楚这个试点改革在现实当中所遭遇的阻力是多大，不然省厅也不会从一个县级市入手，更不会让一名副厅长亲自来督办。因此我必须尽最大的努力给予杨副厅长支持。有你这句话就行了。电话那头的杨副厅长如释重负地松了口气，随后话锋一转说道，但光完成任务还不行，还要好好保护好自己和小莫的安全。你们是我点名借来的，如果真的发生什么意外的话，我不光没法跟你们省厅领导交代，就单苏老那一关都过不了啊。所以怎么出去执行任务的就怎么完好无损的回来，清楚吗？清楚。点头之后，我便应杨副厅长的要求将电话还给了李健。他接过去之后连连点了几次头，随后又将新的命令传达给我和苏墨。杨副厅长的意思很谨慎，那就是以排查疑点为由，在第一时间将陆军给控制起来，在收押他的这段时间发动全部警力，挖掘出足以让他定罪的线索和证据。从某种角度来说，这不失为最保险的一种方式。不过话说回来，这也是相当危险的。倘若我们在收押这段时间无法将陆军定罪，那就必须将其释放，而一旦这么做了，想要再度实施抓捕将会较之前更困难的多呀。打草惊蛇向来都不是最为稳妥的策略，大多数时候都是不得已而为之。有了杨副厅长的命令之后，我们心里的底气也都更足了一些，行动相对就更简单一些，那就是对陆军实施抓捕，将其严格控制起来。
刑警在抓捕工作中往往会本着两个原则，第一是安全，第二就是速战速决。所以小高在接下来的路上进行了提速，很快便到了陆军的家门外。李队，你们来了。看到我们过来，带队前来监控犯罪嫌疑人的另一名分局刑侦中队长秦海迎了上来。情况怎么样？李健开门见山。我们是12分钟前抵达这里的，犯罪嫌疑人的家里面亮灯，电视也是开着的，并且声音很大，但是并没有看到本人，因为我们是接到命令监控，所以没有进去查看，只是封锁了外围。嗯。李健皱眉点着头，又盯着灯火通明的屋子沉默了一会儿，才说道，在我们赶来的路上，杨副厅长已经下达了对犯罪嫌疑人进行抓捕的最新命令，稍后我会带人进去，你们的工作还是对四周进行封锁，避免犯罪嫌疑人逃脱。行动之前有两句话我必须得叮嘱一下，这名犯罪嫌疑人相当心狠手辣，所以一定要注意安全，必要的时候可以鸣枪示警，但绝对不能对犯罪嫌疑人造成丝毫伤害，毕竟我们还没有确凿的证据来将其定罪，明白吗？明白。行动吧。李健将命令下达之后，对着我和苏墨点了点头，看到我们两个人心领神会地拍了拍腰间的配枪之后，他才轻轻地推开了大门。我们进去，注意安全。这是我第二次来到陆军的家里，但心情与第一次是大相径庭的，没有了之前的轻松和好奇，此时充斥满满的都是紧张和激动，以至于让我呼吸都有些急促起来。我的激动源自于很少参与抓捕工作，毕竟这跟我法医本职是毫不相干的，能亲自体验这种极少涉猎的事情，让我内心滋生了一种难以表达的满足。而紧张则是因为我很清楚正在做的事情有多危险。根据公安部的数据统计分析表示，90%以上的刑警负伤都是出现在抓捕环节上，因此这短短的几十米距离很有可能决定我们的生死。庆幸的是，一直到我们靠近窗户，屋子里面都没有任何异常的动静，这让我们大松口气的同时，也对陆军产生了更大的好奇，他真的对我们到来毫不知情吗？我的猜想是否定的，之所以得出这样的结论，根据完全是这两起将我们折磨了许久的命案，从始至终犯罪嫌疑人都没有留下任何将案情做出推动的明确线索，当然屋顶上的痕迹和下水道中的碎布料除外。我之所以说除外，是因为这两条线索本身就是靠排除于常规侦查之外的。下水道中的碎布料属于意外之喜，毕竟那是根据我一时兴起还原犯罪现场收获到的。至于房顶上面的痕迹，就更加值得人深思了。同时，这也是一直在心底困扰我的问题。从两起命案事发地均不是第一现场以及种种伪装能够窥探出来，犯罪嫌疑人并不希望警方破案，既然他有这样的思想，那么为什么还要在网顶上留下清晰的痕迹？这本身就是极为矛盾的。对于这一点，苏墨曾经从犯罪心理学的角度进行过阐述，将其定性为挑衅性犯罪，看来也似乎合情合理，并且当时我们也对此观点表现了支持。然而到现在对两起命案进行回思时，我愈发觉得这点难以说通了。怀着这样的困惑，我将猫在窗台下的身体直了起来，透过玻璃将屋里的景象尽收了眼底。这间屋子不是很大，但里面却收拾得很整洁，正对着我们的是一扇墙壁，
上面挂着的是一台液晶电视，旁边是一套看起来价值不菲的音响。就是这台电视和音响引起了我的警觉，因为他和陆军的身份是不相符的，或者说跟他的生活条件是难以契合的。一个靠收废品为生的人绝对买不起这样的东西。电视和音响打开了我的猜疑的思路之后，我的眼睛也开始在目力所及之处打量着，而这也让我发现了更多的异常之象。这间屋子收拾得太干净了。如果我此时的想法被苏墨得知，他一定会嘲笑我疑心太重。毕竟随着社会的发展，人们也越来越注重生活品质，干净的环境往往会成为第一要素。干净的房子我见得多了，可如同眼前如此干净的我还是第一次见到。不光地面墙壁收拾得一尘不染，就连所有的摆设都整理得异常整洁，就仿佛陆军有着洁癖一样。可回想到我们初次见面的时候，这个念头便被我给打消了。他跟我们握手并没有表现出明显的抗拒，接触过自己的伤口之后也没有露出厌恶嫌弃的样子，足以排除洁癖的可能。既然没有洁癖，又将屋子收拾到如此整洁干净，那就要在职业上靠拢了。在心里进行了初步思索排除之后，我得出了以下三个结论。首先，陆军并不是真正收废品的。其次，他很有可能是一名医生。最后，他还有可能是名退伍军人。判罪者，第二部，第131章，痕迹推理，响露非非播讲。以上的结论跟我法医的本职工作以及知识没有任何联系。如果非要给上述分析结论做出一个前提性定义，那就只能归结于痕迹学的范畴当中了。在破获悬了长达8年之久的李秋娥杀夫之案后，我曾经对李健产生过莫大的钦佩，或者说对痕迹萌生了莫大的兴趣，所以间歇闲暇的时候也曾对他讨教过一些。李健说，痕迹学是广泛用于考古和侦探等方面的一门学问，其主要目的在于通过事件发生后的内在或外在的痕迹，推论出导致这些痕迹发生的原因或者过程。痕迹学是对时间的反向指证，同与时间有关的所有信息有关。痕迹学是研究过程系统中各子系统相互联系、相互作用而发生信息传递交换的规律和特点，以及研究接收和破译这些信息，从而找到相对应的子系统的一个庞大的边缘科学技术群。从古代痕迹检验经验到近代传统痕迹学和现代痕迹学，都是刑事、民事以及行政执法的一个主要技术支柱。运用痕迹学的原理和技术，可对有关人体物体形成的痕迹的同一性和分离痕迹与整体相关性等问题进行鉴定。痕迹学发展到今天，已经成为一门系统而又庞杂的综合性学科。痕迹学的分支很多，比如工具痕迹学、枪弹痕迹学以及心理痕迹学等等。截止到现在，我对于痕迹学的分类以及囊括的范畴都还没弄清楚系统的认识。不过正是如某位伟人所说的一样，不管黑猫还是白猫，能抓住老鼠就是好猫。当然根据刚才的那一番推断，我还不能将自己定义为能够抓住老鼠的猫。真正的原因在于李健的话。疯子，之前我对于你
更适合做一线刑侦工作的说法始终都是持怀疑态度的。不过现在我必须要承认，对你的认识太片面了。幸亏你小子不是刑侦痕迹学出身，不然我可就没饭吃了。剑哥，你还真是抬举我啊。我苦笑了一声，不是抬举，是实话。屋子里面电视播放的声音很大，所以李健完全不用担心会被陆军听到，继续说，刚才这段时间我也在做着细致的观察，得出的结论与你所说的基本上是一致的。我不过是胡乱推断罢了，无法跟剑阁你相提并论的。这不是自谦，而是我内心中真实的想法。因为接触的越多，我就越觉得刑侦痕迹学远没有看起来那么浅显。任何一个可行性的推断都需要当时的基础知识作为支撑依据。总而言之，这门学科一点都不比法医专业简单。可显然李健并不这么认为，他盯着我的眼睛说，方子，我所说的每一句话都是发自肺腑的，你能做出这样的推断并不奇怪，毕竟早在刑事警察学院学习的时候，我所主攻的就是刑侦痕迹学。可是你不同，我能看出在我们联手破获李秋娥杀夫的时候，你对痕迹学还是一无所知的，可后来仅仅是跟我交流过几次以后，便能学以致用地做出这番推断，这可不是一般人能做得到的，所以我必须承认之前传闻的可靠性了。你的确适合做一名调查悬疑案件的一线刑警，而不是操着手术刀蹲在解剖室的法医，只有那样才能发挥你最大的价值。李健这番话的言辞真切，让我心中有种难以抑制的自豪和满足。不过仅仅凭借这些还不足以让我萌生扔掉手术刀的决心。当初刑侦局的白局长以及师傅都对我说过同样的话，可我仍然坚持住了自己的初衷。在我看来，在破案的过程中，法医的重要性丝毫都不比一线刑侦人员来的小，就如同我此时正在做的一样。你们俩唠唠叨叨的还有完没完？不知道现在什么时候吗？就在这个时候，苏墨有些无法忍受了，瞪了我们两个人一眼，将手中的枪收了起来。我跟你们看的事物角度不同，在你们透过种种痕迹对陆军进行身份推断和确定的时候，我也在从犯罪心理学的角度进行着分析，得出两个结论。什么结论？我和李健异口同声地说道。第一，他并不是犯罪嫌疑人。有什么依据？李健继续问。根据就是他此时表现出的状态。苏墨看了看端坐在里面沙发的陆军，继续说，如果他是真的犯罪嫌疑人，那么此时他绝对不是这种平静的反应啊。那第二种结论是什么？苏墨说的这一点我倒是赞同的，为人不做亏心事，半夜敲门也不惊，从这一点出发的确能够解释陆军轻松惬意的样子。第二，他就是杀人凶手，而且已经做好了被捕的准备。苏墨说的斩钉截铁。我同意，对于这个结论我一样表示支持。一个人只好做了最坏的打算，接受现实的时候，才会对周围或者自身的一切失去兴趣。陆军此时的表现很符合，与其在此推断和猜想，倒不如进去问问清楚。李健说着也将手中的枪收了起来。不管哪种结论，至少有一点我们不用担心，他对我们构不成威胁。说完话，李健将门打开，首先闻到的是一股子消毒水的味道。这种味道的出现并未引起我们的太大注意，毕竟陆军看起来很像是有洁癖的人，使用这些东西再正常不过了。或许是电视声音太大的缘故，一直到我们穿过一间屋子之后，坐在沙发上面的陆军才正面看到我们，顿时露出了惊愕的表情。
有着之前的推断和猜想，所以我的目光一直都停留在他的脸上。这多少让我有些困惑不解，因为这种表情不像是装出来的，而是遇到突发状况之后自然的反应。不过这种惊诧之色很快就被他掩饰过去了，有些局促的从沙发上站了起来。三位警官，快坐，我去给你们沏红茶。他说着将电视声音调小了一点。陆师傅，您不要忙活了，我们过来主要想是向你了解一些情况，还希望你能最大程度的做出配合。苏墨说明了来意，同时也朝我和李健使了个眼色。有了上次的合作之后，我们两人自然能够心领神会，所以不动声色的走到了陆军的左右。如果他一旦出现抗拒，也能在第一时间将其控制住。陆军似乎没有洞悉到我和李健的站位问题，而是搓了搓双手说，配合警察工作是每个公民的义务啊，你们尽管问，我知无不言。话我们当然会问的，不过不是在这里。苏墨坚定执行着杨副厅长的命令。那要去哪儿啊？警局。苏墨说完又观察了一下陆军的反应，随后对我和李健说，带他上车吧。等等，就在我们一左一右要靠上去的时候，陆军突然说话了，似乎意识到有些唐突，他不好意思地摆摆手说，我没有别的意思，就是我刚刚洗完澡，换洗的衣服还在洗衣机里面没有拿出来晾晒，现在这天气要是捂时间长了难免会有味道，能不能等我晒完衣服再给你们走。陆军的样子不像是在撒谎，因为他的头发此时是湿漉漉的，皮肤也透着几分刚刚洗完澡之后充血红润，这些都符合刚刚洗完澡的特征。饶是如此，我还是觉得有些不对劲儿，就像之前我们在屋外看到他那般平静不妥一样，总是给人一种十分诡异的感觉，说不出却又能够清楚地感知到。这个显然苏墨根本没有这样的心理准备，顿时有了一些迟疑。你们带他上车，我去帮他晒衣服。说着我朝苏墨和李健眨了眨眼睛，示意他们不要给陆军任何机会，赶紧把他带上车，剩下的事情由我处理就成。警官不用了，我自己来就成，等我两三分钟就好。我不知道自己是不是多疑了，总之我提出晒衣服的时候，陆军的表情变得有些不自然起来，说话的语气也焦急了几分。人民警察为人民，你就不要推辞了，上车。李健的话虽然有几分玩笑的成分，不过却带着不容抗拒的命令口吻。我想如果不是现在掌握的证据有限，他早就把陆军给铐起来了。仔细检查一些，务必要找到那条裤子。苏墨经过我身边的时候压着声音提醒了我一句。放心吧，其实就算苏墨不说，我也一定会仔细翻找的。我们之所以将陆军锁定为犯罪嫌疑人，其重要的证据就是他穿过的那条裤子上有着与破碎布料大小相差无几的破洞。从陆军的表现来看，他显然没有丝毫认罪的意思，如果当时我们同意他去晾晒衣服，他极有可能会把证据抹掉，如此一来我们之前所做的一切都会化为泡影。而且我相信洗衣机里面的那些衣服中有极大可能藏着陆军曾经犯罪的证据，否则刚才他不会对我加以阻止，更不会流露出慌乱着急的神色，而这也是我留下来的真正原因。判罪者第二部第132章特殊任务。初次来到陆军家里的时候，我就曾对他的身份有过怀疑，
而通过这次刑侦痕迹学的推导，更是做了职业或者是医生假设性定论。虽然生活中喜欢干净的人并不少，可真正能够做到有细节之处都打理得如此整洁的地步，势必是经过后天长期培养所形成的习惯。上述的两种职业完全契合，当然最重要的还是根据我们已经掌握的证据链做出的推导。无论是受害者肾脏的摘除还是伤口的缝合，都指明了犯罪嫌疑人很有可能是个医生。可话又说回来，具体的真相究竟是什么，只有在将犯罪嫌疑人绳之于法后才能得知，保不齐还真的有可能是一名现役或者是退伍军人。这从伪造现场、混淆警方视听的反侦查手段就能够窥见一斑。种种的迹象都将犯罪嫌疑人的职业指向了这两点，可究竟是医生还是军人，就需要我们通过更细小的细节做出谨慎的甄别。而这也是我坚持留下来的原因，只要通过屋子里存在的细节确定了陆军属于这两种职业中的一种，那么我们也就确定更为精准的侦查方向，从而将眼前的重重迷雾撕开一道口子。跟外面看到的不同，陆军居住的屋子不光收拾得很干净，而且格局设计的也颇为有深意。这座房子共有三间，奇怪的是客厅并没有如常见的一样设置在中间，而是搁置在了一头。穿过客厅之后，是一间同样被收拾异常整洁的卧室。当我的脚步一点点丈量过洁白的地板砖之后，才到了另外一间纤尘不染的房间。这间屋子属于左大套右小，大的是厨房，摆着不存在丝毫油腻的灶具，小的是卫生间，墙上挂着热水器，旁边的角落当中有着一台正在嗡嗡转动的洗衣机。洗衣机看起来很旧，而且从材质的拼接痕迹来看像是组装起来的，不过我还是能一眼看出来这是全自动的。这不由让我心头又是咯噔了一下，我此时萌生出的感觉并非是不祥和失落，相反完全是激动和振奋。因为对于一个收废品的来说，是绝对不会将来之不易的钱财挥霍到洗衣机这种东西上面的。当然我也不是没有想到另外一种可能，洗衣机是陆军收废品时买来的，通过双手将其一点点组装起来，但如果是这样，那么他的嫌疑就更大了。车祸案当中尸体之所以能够开动汽车，完全是因为犯罪嫌疑人熟悉人体细胞逐渐性死亡的动物电知识，并且具备将其运用到生活当中的能力。倘若眼前这台全自动洗衣机真是陆军自己组装起来的，那么对于他来说，想要制作一个简单的遥控接收模组绝对不会是什么困难的事情。在思索这些东西的时候，我的目光也被洗衣机旁边一道缝隙给吸引住了。透过墙体裂缝中呈现出来的新旧不一，我能确定房子是做过后期改造的，改造时的痕迹看起来已经有些日子了。这也说明两个问题，第一，改造并不是陆军完成的，毕竟之前我们在走访的时候曾经打听过陆军这个人，租住在这里的很多人都表示没有见过这个收废品的。第二，陆军不是收废品的，所以当我们如此问起来的时候，才没有人能够给出答案。综上所述，当务之急我要弄清楚的是陆军究竟在这里住了多长时间。不过在这之前，我必须要对陆军家里进行最为细致的现场勘察，比如找到那条至关重要的裤子。洗衣机里面的东西证实了陆军没有撒谎，湿漉漉的贴身内衣
说明他的确刚刚洗完澡的。将这些东西进行翻检之后，陆军曾经穿过的那条裤子映入了我的眼帘当中。看到这条裤子之后，我的呼吸顿时急促了起来，就连心跳都有些加速。即便我清楚记得他裤子上面有个破洞，可当这东西成为左右案情最为关键的线索之后，我还是紧张了起来。这种紧张一直到我双手颤抖着将裤子展平，将那个一元钱大小的破洞收入眼底之后，才算是平复下来。原本我是想着将那块布料与之做出对比的，当手摸到裤兜的时候才想起来交给了苏墨，所以只能凭借记忆将其做出对比，大小看起来的确是相差无几的。截止到目前，这是我们掌握的最为关键的线索，同时也是最为确凿的证据，因此兴奋的情绪顿时充斥了我的全身，迫不及待地将这个消息告诉了李健和苏墨。每个刑侦人员最自豪的事情就是将案情做出推动，跟我一样，苏墨和李健都为这起案子忙活了这么长时间，所以当知道这个消息之后，他们两人的反应是可想而知的，表现出振奋的同时也告诉我立即将情况上报给心急如焚的杨副厅长和马向阳，并且提出要递交审讯申请报告。抵达警局之后，就对陆军进行突击式审讯，这也是意味着我不得不放弃去辖区派出所、户籍科进一步调查陆军的打算，只能带着物证尽快赶回局里。每一名办案人员在返回警局的时候，通常有两种心情，一种是被毫无头绪的案情折磨得忧心忡忡，一筹莫展，另一种就是掌握证据链之后大松口气和欣喜异常。我庆幸此时的自己属于后者，而且不光是我，只要是参与了这起案件的人，此时看起来眉头都是有几分松闲之意。汇聚到一起，冲散了偌大警局上空的凝重。但正所谓松弛有度，相较于冲锋在一线的基层刑警们来说，坐镇警局之中帷幄全局的杨副厅长和马向阳就显得收敛得很多。他们虽然闪烁的目光中偶尔会闪露出来一些喜悦之色，但是在那两张经历了沧桑的脸上却看不出任何异常和端倪，非要让我用一个形容词来形容，只怕是只有古井无波更适合了。许峰，赶紧坐下喝口水，这一天累坏了吧？与查找到的线索和推进的案情相比，这点苦算不了什么。朝着杨副厅长点头坐下的同时，我抬起头看了看会议室墙上的挂钟，已经是晚上11:30了。情况我们已经做了全面的了解，你们这次做得非常出色。马向阳毫不吝啬地夸赞了我一句，又继续说道，我和杨副厅长商量之后同意了你们突击审讯的提议，犯罪嫌疑人已经被带到了审讯室，李健和小莫稍后会赶过来开个简短的碰头会议，你们也趁着这个时候赶紧吃口饭，今天晚上就别打算睡了。马向阳不说还好，当他说完之后，我的肚子也咕咕咕地叫了起来。正当我盘算着怎么找辙化解这份尴尬的时候，苏墨和李健从外面走了进来。杨副厅长、马局，今天侦查所获取到的情况在赶回局里的路上都已经如实汇报了，如果您们同意之前的提议，那么我建议现在就对陆军展开突击审讯，以免夜长梦多。李健开门见山，我赞成。苏墨附和着说道，从犯罪心理学角度来考量，犯罪嫌疑人突然被捕关到审讯室，这是最容易撬开嘴巴的时候，我们必须利用好这段时间。你们着什么急呀？
杨副厅长摆摆手，示意他们俩坐下来说话。刚才你们没来的时候，我已经跟许峰说过了，局里完全同意你们突击审讯的提议，只不过……杨爷爷，只不过什么呀？那您就下令开启审讯程序吧。苏墨向来都是心直口快，关系到案子的时候更是如此，以至于连称呼都变了。小莫，你先坐下来。杨副厅长并没有因此而生气，反而和颜悦色地说道，我何尝不明白你们心中的想法，无非是尽快确定犯罪嫌疑人，从而顺利结案。但你们似乎忽略了一点，突击式审讯通常对心理素质脆弱、抗压能力不强的犯罪嫌疑人起到意想不到的作用。但陆军是这种人吗？杨副厅长所说的这点显然是苏木和李健之前没有考虑或者忽略的，所以当这番话说完之后，他们两人对视一眼都陷入了沉默，随后坐了下来。杨副厅长说得很对，针对不同犯罪嫌疑人要采取不同的审讯方式。马向阳安抚着两个人的情绪说，如果陆军是犯下这两起命案的凶手，那么从他的犯罪手段以及对案发现场的设计布置来看，心理素质是岌岌过硬的，这样的人我们必须要做到与之打消耗持久战的准备。所以当务之急并不是去撬开他的嘴，而是先填饱你们的肚子。人是铁，饭是钢，一顿不吃饿得慌，更何况你们在外面跑了一天，人困马乏的，怎么能做好审讯工作呢？不错。杨副厅长站起身，将堆在桌子上的盒饭打开，一一摆到我们面前之后，以命令的口吻说，从现在起，你们三个的任务就是消灭眼前的东西。判罪者第二部第133章，向陆飞飞播讲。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导致饭局越来越多样化，但我相信被公安厅副厅长以命令方式的口吻加以敦促，并将吃饭当作任务来完成，怕是对很多人来说都是闻所未闻。不管是出于对我们的关心也好，还是对维持自己的威严也罢，总之一直到我们将筷子放下，杨副厅长和马向阳始终都没有说话。酒足饭饱，现在我们将所掌握的情况进行一次汇总，对所有细节以及疑点进行细致梳理之后，再商议审讯陆军的事情。犯罪嫌疑人如此狡诈，我们必须要将工作做清做细，确保万无一失才行。马向阳说着，将跟前的档案袋打开了，随后将里面分丛的文件交到我们三个人的手里。分到我们手里的文件显然都是一样的，因此无需再做任何商议。于是我便将注意力完全放在了这上面。随着时间的流逝，我也摸清楚目前所掌握的一切情况。第一，朱华带队的走访排查工作仍旧继续，他们分秒不歇地对全市所有可疑之处进行了地毯式搜索，但截止到现在还没有任何收获，朵朵的下落至今不得而知，甚至于生死都无法确定。第二，何英所负责的排查全市医院和具备手术资质的私人诊所，虽然他们竭尽全力，但仍然到目前还没有找到任何符合犯罪嫌疑人特征的目标人物。第三，作为交管局的一把手王铁龙，在我们离开之后继续留在一线巡视设卡点，但正如上述两方面的情况一样，没有查获到
任何可疑车辆和倒卖人体器官的团伙。第四，当我们在胜利北街对现场进行还原，确定那里是第一案发现场，并且查到那块布料之后，市局的监控中心对周边重要路口监控录像进行了分解式的细致回放观看，证实了陆军曾经两次出现在附近不同的路口，一次是在三天前，另外一次是在今天早晨。即便监控录像中没有表现出任何明显的可疑之处，不过还是证明了我们之前推导的正确性。卷宗后面记载的是我们确定第一案发现场以及挖掘出重要线索的事情，作为亲身经历者，我已经没有继续看下去的必要，而是反复观看了第四点。现场发现了碎布料，让我们将目光锁定了陆军，但单一的证据在任何时候都是单薄的，任何一起案件的定性和定案都需要充足和确凿的证据链。显然上述的第四点为我们提供了这样的支持，而且陆军第一次出现在监控中的时间恰好契合了龙立新和朵朵失踪的时间，这对于已经具备了嫌疑的他来说本身就是进一步的证据。至于今天早晨陆军又去做了什么，目前我还猜测不透，况且案情分析的卷宗上面也没有记载，说明还有待去核实查证。但不管怎么说，以目前掌握的情况和线索来分析，陆军都是嫌疑最大的那个人。我想这是杨副厅长和马向阳同意审讯的最重要原因。杨副厅长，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即便我们调动了所有警力进行走访排查，怕是也很难收到成效，不过至少能够对犯罪嫌疑人形成较大的震慑作用。因此就算我们已经将嫌疑最大的陆军抓捕归案了，但这样的工作还是要继续下去，毕竟我们还不能确定犯案的究竟是个人还是团伙。马向阳的这番话得到了杨副厅长的赞同，但同时他也忧心忡忡地点出了另外一点。从犯罪嫌疑人的作案手段来看，案发当中失联的龙立新和他女儿朵朵很有可能已经遭到不测，甚至于被犯罪嫌疑人抛弃到了很难被挖掘出的某个地方。但只要还没有确凿的证据证实他们已经遇害，我们就不能有半分松懈之意。是，马向阳面色凝重地点了点头。我这就将您的指示传达下去，发动一切能够发动的力量，加大对朵朵的搜救力度。总之就是一句话，活要见人，死要见尸。碰头会是临时召开的，所以诸如朱华、何英以及王铁龙这样的副局长都没有来得及通知。不过伴随着马向阳这道命令的下达，他们已经没有必要返回局里了。而且还有一点我也深信不疑，只要这起案件没有结案，那么这三位副局长就绝对不会有任何松懈的机会，这是他们的职责，也是他们的使命。命令下达之后，杨副厅长直接从椅子上站了起来。我记得有句话是这样说的，永远都不要将鸡蛋放在同一个篮子里，这句话对于我们办案来说同样适用。如今外面搜救工作正在分秒不歇地进行着，我们自然也不能松懈，接下来就对犯罪嫌疑人陆军进行突击式审讯。是，这道命令是李健和苏墨期盼已久的，所以杨副厅长的话刚刚说完，这两个人便露出了难以抑制的振奋之色，摩拳擦掌，宛如奔向疆场的勇士。审讯过程中应当注意什么我就不重复了，你们每个人心里都应该很清楚。我着重想说的是审讯人员，一般来说我们审讯工作
是两个人，你们三个自我取舍吧。杨副厅长显然不想做挨埋怨的那个人。我不管他们两个，反正我要去。苏墨第一个开口了，而且是如此霸道。这个，显然李健没有想到苏墨如此不客气，顿时露出了几分难色。不过最终还是做出了成全我的决定。案子的关键线索是疯子挖掘出来的，所以让他去吧。李健这番话很干脆，里面没有任何敷衍的成分，可我一眼就能看出来这是违背他的内心的，于是便做出了推辞。倩哥，我们之所以能够挖掘关键线索，很大程度上是依赖于刑侦痕迹学的，而你在这方面是不折不扣的专家，所以你搭配小莫效果是最好的。方子，你还记不记得我在陆军家对你说过什么？单纯从刑侦工作所需的天赋以及学习能力来说，你远胜于我的。况且这几年你跟小莫都是一直是搭档，彼此的默契会让审讯工作变得事半功倍。李健继续争执着。健哥，我好了。我的话刚说出口就已经被马向阳打断了，他玩味的目光在我们两个人身上扫过，冷哼一声说，哼，话倒是说得很诚恳呐，但明眼人都看得出来你们全是口是心非，有谁敢拍着胸脯说自己不想去审讯室的？我，马局。被马向阳一下子戳穿，我和李健顿时有些挂不住，语塞的同时对视了一眼，看到的都是对方眼中的尴尬，竟然不知道该如何回答这个问题。被我说中了吧？马向阳用手指点了点我们两个，佯装不悦地说道，你们好歹也穿了好几年警服了，怎么到头来都不说实话了呢？要我说就应该像小莫那样，想去就去，直接说出来没有什么不好意思的。狠狠瞪了两眼之后，马向阳又问起了杨副厅长，我倒是有个主意，您不妨看看可不可行。说说看。让他们三个人同时审陆军，这个主意显然已经在马向阳心中盘横了一段时间了。三人同时审？杨副厅长眉头微微皱了皱，不错，就是三个人同审。马向阳点头阐述起了原因。首先，这两个人虽然口口声声说想要对方参与审讯工作，但内心其实想什么呀写在脸上了。其次，他们三个人主修专业各不相同，在审讯工作中能相互弥补啊。李秋娥杀父案就是这样破获的。最后一点，审讯工作本质是让嫌疑人供出曾经犯下的罪行，几人参与审讯其实并不重要。况且当初您之所以将许峰和苏墨借调过来，所谓的不就是试点改革吗？既然如此，也就无需要顾虑太多小节了。嗯。马向阳的一番话说完之后，杨副厅长毫不犹豫地点了点头。你说的没错，审讯工作存在的意义在于了解犯罪嫌疑人的作案过程，只要我们不使用违法拘礼的手段逼供，几人参与其实并不是什么值得纠结的东西。说着他们将目光落在了我们三人脸上。审讯工作可以斗智，但绝对不能斗勇，明白吗？明白。无论是我还是对于李健和苏墨来说，这都是一个皆大欢喜的结果。所以杨副厅长说完之后，刚才那丝尴尬已经彻底消散一空了。有什么计划要商定吗？从内心来说，我的确非常想参与审讯工作，因为我内心之中有着很多疑问想要问陆军，让他亲口给我答案。可有一点我不得不承认，以往的工作我并没有积累很多经验，仅仅从这个角度来说，李健和苏墨都可以称得上是我的前辈，
有必要向他们讨教讨教。计划？什么计划？我本以为苏沫会条条框框地跟我教一番，怎么都没有想到他会是一副惊讶的样子，仿佛他才是虚心请教的那个人。审讯之前难道不需要制定计划吗？看着苏沫仍旧困惑的样子，我只能继续说道，比如我们先拿出证据，还是先听犯罪嫌疑人的供述呢？方子，如果非要从这个世界上找出一种没有原则束缚的事情，那很可能就是审讯工作了。李健看出了我的困惑，就此澄清了本质。判罪者，第二部，第134章，提询陆军。建哥，什么意思啊？我还是有些不明白。这世间凡事都有规矩，就拿我的主要工作尸检和检定伤情来说，始终都有着一套规矩和程序要遵循的。可他为什么说审讯工作没有原则呢？方子，你误会我的意思了。看出我的困惑之处，李健说着解释，我说的原则并非是纪律性质的，或许叫做规矩更为贴切一些吧。比如你们法医在尸检的过程中，通常都是从受害人身上显著的特征入手，比如尸体上面存在的淤痕，又比如受害人死亡时候保持的某种姿势。我们刑侦痕迹学同样是如此，绝大多数入手点都是可见性的线索优先考虑，比如留在地上的脚印，又或者是落在现场的作案工具等等。这其实是能够称之为开展工作的规矩或者固定模式。哦，我懂了。听到李健这么说，我明白了。你所说的犯罪现场痕迹学的检验工作以及法医伤情鉴定或者尸检，本质上是针对已经存在的事实，并且这种事实在人不干预的情况下不会发生变化的，所以可以采取固定模式。但是审讯工作不同，那个毕竟是推动事件发展的一个过程，而且被审讯的犯罪嫌疑人是形态万千，性格也是完全不同，所以就需要根据不同的人或者情况采取不同的策略和开局。总而言之，就是一句话，审讯的工作开展必须要随机应变，人物以现场情况做出灵活的调整，无论采取什么样的方式，都要选择最确凿的证据链作为强有力的支撑，从而打开突破口。你总结得很到位啊。马向阳这个时候点了点头。之前我还担心让你名主检法医参加审讯工作是不是有些冒险，看来我是多虑，这份工作你完全可以胜任。是啊，杨副厅长在这个时候也颇为感慨地点了点头。其实这就是我们要坚持搞试点改革的原因。年轻人虽然工作经验欠缺一些，可这些东西都属于后天性的，是能够慢慢积累起来的，相比之下与生俱来的东西尤为更为难能可贵。比如我们常说的破案嗅觉，比如确定侦查方向的直觉，又比如在研究刑侦手段过程中表现出来的悟性，这些东西可不是付出努力和汗水就能轻易得到的。将有能力的人提拔到合适的岗位上，才是将工作效率最大化的合理方针和政策呀。此时听到杨副厅长再一次说到试点改革的情况，我的心中有些不同的领悟。省厅之所以选择这个县级市作为试点改革，并且让一名副厅长亲自坐镇督办，我想考虑的并非是失败后能够影响控制在最小的地步，应该还有一个更为重要的原因，那就是来源于公安系统内部和外部的阻力。毕竟这样的一个小地方是不会编织出太大人际关系网的，即便有些人不赞成这样的改革，
即便有些人不愿意退位让贤，却也有不得不服从组织的安排。而如果换作是地级市或者是省会城日当中，就算是最终能推动市政改革工作的开展，怕是也要将不少精力浪费在疏通某些渠道关系上面，事半功倍的结果很可能是得不偿失。在我思量这些东西的时候，杨副厅长的话还在耳边响着，古往今来，任何创新性、尝试性的改革都是充满荆棘的，而且最终结果也是不确定性的。庆幸的是，我们有了一个良好的开局，而态势一直都在朝我们这个希望的方向发展着。因此，你们务必要做好这次审讯工作，联手将这两起扑朔迷离的案子给破获。是，保证完成任务。说是杨副厅长对我们寄予了厚望也好，说是现实情况所迫的背水一战也罢，总之在这番话下，我觉得有种东西是从心底里喷涌了出来，似乎血液在这个时候也都燃烧了。我有着这样的感觉，显然苏墨和李健也是如此，不然他们的眼中不会绽放出明亮的光彩，敬礼时抬起手更不会显出不可抑制的轻轻颤抖。去吧，我和杨副厅长在这里面等着你们好消息。马向阳很快把握时机，在我们的情绪被推动到高点的时候，下达了开始提审陆军的命令。在很多人眼中，审讯室都是逼仄压抑的，而且这种气氛都是警方刻意营造出来的，目的就是给犯罪嫌疑人施加莫大的心理压力，从而让其尽快供认出犯罪的事实。可实际上，这种认识是有失偏颇的，至少在我看来，审讯室不存在任何非人道因素存在。嫌疑人或许是有罪，但同样也拥有最基本的人权。陆军此时的状态就很好地诠释了上述所说。此时的陆军看起来并没有丝毫紧张，表情一如之前的淡然，至少从脸上及眼睛里看不出任何内心波动和变化，即便他的双手已经被铐了起来。透过审讯室的玻璃去观察陆军，是苏木和李健达成的共识。他们所遵循的是审讯工作的基本原则，那就是在审讯工作开展之前，透过犯罪嫌疑人的表现以及细节和状态，去揣摩提审人员的心理变化。在这一点上，苏墨是不折不扣的专家，因此就算是没有提前说明，我和李健还是不约而同地选择了从属角色，将主导权让给了眉头轻蹙的苏墨。从我们将陆军收押到关入审讯室这几个小时的时间，如果换作是一般人，早就是有了惶恐之色，但是他看起来却是一副从容淡定的样子，这说明我们之前推断没有错，这个陆军就算不是犯罪嫌疑人，也绝对不是收废品的这么简单，因为他的心理素质绝对不是普通人能够比拟的，审讯工作恐怕是比较难。这是苏墨的观察结论。那怎么办？我没有任何审讯经验，还能怎么办？当然是想办法撬开他的嘴。李健说着，已经朝着审讯室门口走去。进去吧，苏墨尾随。三位警官，我们又见面了。看我们进来，陆军依旧没有任何异常的反应，而是晃了晃禁锢的手铐。据我所知，我们国家刑法当中有明确规定，任何公民都有协助配合公安机关展开调查工作的义务，之前我也做出了配合，可同时我也清楚，警方只对犯罪嫌疑人才能进行拘押和审讯，所以我想问问，我到底犯了什么罪？
通过之前的种种表现，我心中非常清楚陆军是个十分难缠的人，可没想到他会难缠到这个份上，在审讯工作还没开始之前，居然先给我们来了一个下马威。这是我第一次参与审讯工作，因此并不知道该怎么应付，只能在保持沉默的同时朝着苏沫投去求助的目光，希望他能打压一下陆军看似平和实则高涨的嚣张气焰。我会告诉你的，苏沫示意我和李健坐到他的侧身，打开卷宗说，陆军，我们现在怀疑你跟一起谋杀案有关，请你配合我们展开调查，据实回答以下问题。说完，苏沫打开了文件夹，展示给了坐在对面的陆军。这是逮捕令，这是公安局领导批复的审讯报告，所有的一切都是符合刑事侦查程序的。还有其他问题吗？没有。陆军扫了一眼，轻轻地摇了摇头。那好吧，我们开始。将文件夹合上以后，苏沫提出了第一个问题。你绑架了朵朵之后，把她藏哪儿了？咯噔。听到苏沫这句话后，我的身体忍不住哆嗦了一下，以至于坐的椅子都发生了轻微的响声。我怎么都没有想到他的第一个问题如此直接，审讯不应该是循序渐进的吗？当我侧目望向苏沫，试图通过他的表情来窥探说出这句话的目的时，李健不动声色地将文件夹推到了我的面前，上面写着犯罪心理多看少说八个字。有了他的提醒之后，我瞬间便记起了他之前曾经说过的话。原则上来说，审讯工作开展是没有固定模式的，显然这是苏沫采取的一种策略。有的人需要审讯开始时的沉默来潜移默化的施加心理压力，有的人则需要动之以情晓之以理的劝说，而有的人则需要非常规的手段来打破突破口，比如适当的诱导。苏沫对陆军采取的便是这种，开口便坐实他的犯罪事实，从而让他陷入到短暂的思维盲区当中，保不齐就会下意识地露出破绽。苏沫的话似乎起到了作用，因为陆军在极为短暂的惊愕过后，口中已经透露出两个字，朵朵。短短的两个字让我心顿时悬了起来，无比迫切的期望听到下面的话。旁边的李健和苏沫也是如此，都一眨不眨地盯着对面的陆军。然而寄予的希望越大，往往失望也就越大。当墙角的监控摄像头旋转角度完全对准陆军的时候，他终于开口了，话如同一盆冷水浇到了我们高涨起来的情绪和紧张感。他说，朵朵是谁？